各国也纷纷启动了撤侨计划。日本28号派出了第一架专机，在今天上午从武汉飞抵东京羽田机场，撤离了206人。而美国的撤侨专机也接走了240位的外交官与侨民。这些人回到加州之后，必须要先接受2周的隔离。而南韩将会在30、31号派出4架专机，要接走700人，并且同时运送了200万个口罩，要送给中国。此外，欧盟还有法国则是共同出资，要派2架专机接回目前还是健康、没有症状的居民。武汉肺炎疫情升温，各国不敢大意，纷纷展开紧急撤侨行动。日本28号派出第一架撤侨专机，日本当地时间早上6点左右从武汉机场返航，8点40分抵达东京羽田机场。机上共有206位民众，还有医疗团队随行检疫，发现有几位民众已经出现发烧症状，下机后将送医治疗。搭机侨民每人必须支付经济舱的票价8万日元，约台币2万2，完全不用纳税人买单。U.S. diplomats from Wuhan, China will be flying back to California today. They'll be getting medically checked 3 different times by both U.S. and Chinese officials for the coronavirus. 美国29号也派专机接走240位美国侨民，中途短暂停留阿拉斯加安克拉治，再飞往加州安大略。机场人员绷紧神经，做足准备。除了将机场南侧全面封闭，仅供返国人士通行，医疗团队也在一旁待命。为了严防疫情扩散，美国也启动严格的入境筛检，包含洛杉矶、旧金山、西雅图、波士顿等20个机场。部分美籍航空公司已经减少飞往中国航班，白宫甚至考虑暂停中美所有航线。We're not very scared, but we don't want to spread. We don't want to get infected. That's why we are wearing masks. 南韩接下来也将派出4架专机，接回约700名南韩侨民，同时也将运送200万个口罩，当作礼物帮助中国防疫。 우한에 체류하시는 우리 국민들 중 귀국을 희망하시는 분들을 위해 1월 30일, 31일 양일간 전세기를 보내는 등 적극적인 조치를 취하겠습니다. 欧盟日前更启动公民保护机制，与法国共同出资安排2架专机撤侨。首班专机预计30号从法国出发，从武汉接回250位法国公民，其余欧盟会员国约100位民众则搭乘第2班。不过目前只有健康或没有症状的欧盟公民才能搭乘专机，返国后也要接受14天隔离。面对病毒，各国都不敢掉以轻心，侨民返国后的检疫工作更是严阵以待。周一军编译。